我哪干得了间谍呀？我连杀鸡都不干，我有胆子当共产党。老黄，你知道我这个军机处长，说穿了就是个屁呀，裙带关系。金生火是躺平派，最诚实，上来就说自己是靠裙带关系才上位的，本身啥也不会，赶紧把自己摘出去。接下来是白小年，他上来就指控金生火是老鬼。王天香问他凭什么这么说？凭什么这么说？他有个侄子，15岁就投了共军，听说在延安干参谋长的都。像老金这种机枪派，肯定暗中有联系。王天香不屑地坐在沙发上，没有做任何表示。见王天香无动于衷，白小年继续加料：我像开玩笑吗？我那谁的黑料都有，包括你的。这里白小年犯了一个致命的错误，他见王天香不相信自己的话，最后竟然表示手上有王天